你看，你看，你咬一口第三十四集，今天就是要来讨论台湾的热炒文化。我真的是超级爱吃热炒的，是我从小我们家对面就有一家热炒店，比如说懒得煮饭啊，有朋友来啊，我们家饭没了一定都是往对面走。我就是非常喜欢这种很 local 的店。美国有没有类似这种？OK， 美国有很多 Chinese food， 真的很难吃，而且它只要有鸡肉在里面，它就会加个宫保，所以它整个菜单都是宫保，叭叭叭叭，真的都超难吃的。我觉得可能是做成符合美国人的胃口。那我从小在这里吃到是真的正宗的，我都觉得哇，真的好好吃哦。我们今天呢就准备了三样网友觉得最可以代表台湾热炒菜，好的，就试吃。OK OK。第一道是凤梨虾球，哎呀，好香啊！我就喜欢这个凤梨虾球被炸过的味道啊。这个好吃，这个赞。它吃起来有点像麦当劳的那个劲辣鸡，劲辣鸡腿堡。哎，我觉得吃起来有点像那样的感觉，而且它刚好有一点美奶滋。这道菜是你带外国朋友来台湾会吃的？哎，我觉得这很符合美国人的胃口，美国人就是喜欢这样子，好吃好吃，一百分一百分。第二道菜，葱爆牛。Yes， 我最爱的。那网友说葱爆牛肉很可以看出不同热炒店的功力。I know， 这就是为什么我去每一家店一定会点葱爆牛肉。你真的很饿，我真的很饿，我等不及了。很失望哎，我都没有吃到什么牛的味道哎。葱爆牛肉就是要吃到葱跟牛啊，按你葱跟牛的味道都被姜盖掉了。那你为什么不说姜丝牛？你如果说姜丝牛，我说好吃。下一道菜，你看出来就是我吗？还有酸菜。这个是肠子吗？对，你们就是在整我是不是？自己的酸菜，有有有，在这里在这里，有有有有。哦，它真的很酸，连闻都会酸到，非常的酸。你有看过这道菜吗？没有，台湾客家的料理啊，真的、哦，吃完嘴巴都是酸菜那个味儿，好吃啦、啊！我觉得我可以接受，如果不碰到大肠的话。那你觉得这三道菜可以代表台湾吗？不行，怎么可能？ Are you serious？ 这道葱爆牛肉必点，还有番茄炒蛋。我觉得很多外国人应该从来没有想过番茄跟蛋可以一起炒。还有什么呢？炒空心菜、炒菜，在国外是吃不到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比较有意思一点。吃完了，我们接下来要问你关于热炒的问题。好的。这有辣椒，有牛肉块，红烧牛？不是。它深色的是什么？啊，那是鸭血。对，红烧鸭血。它是五根肠旺。我怎么可能知道？而且又不是我会吃的菜。好，下一题，下一题。啊，这个就是那个豆干啊，炒豆干啊。它叫什么？它就是买一份炒豆干，它就会给我了。炒豆干，它有豆干、芹菜、鱿鱼跟肉。鱿鱼豆干。它叫客家小炒，我怎么还知道？客家小炒吗？我会吃，但是我不知道名字啊。这是水莲，炒水莲。啊，那个是炸的鹅啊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台湾人会叫什么？炒鹅啊？不是，你都说炸鹅，酥炸鹅啊，很接近。台湾人都叫它鹅啊酥。鹅阿叔，好，那有一点，有一点像是宫保鸡丁，那个是什么香菜啊？那是九层塔，什么鸡？什么什么九倍鸡？一个数字，三倍鸡，对，三倍鸡，有，我知道，但是我突然间想不起来，宫保鸡丁啦，对对，我看到那个花生粒，我就知道了啦，好，可以啦，我们勉强过关 ，OK。外国人来台必点热炒菜，你猜猜看前三名是什么？好，所以我刚刚讲的前三名有在吗？不是，他们有出现在刚刚我们聊的那些菜里面。那应该我猜三杯鸡。不是，
带三杯鸡是第六名。我刚刚有吃到吗？有一个有的。凤梨虾球。对对，凤梨虾球是第二名。第一名。第一名其实不是炒的料理，但是外国人普遍觉得来台湾热炒店可以吃到很便宜的一个价格。哦，是不是鱼？对 ，OK， 无锅鱼。你在日本料理店可以吃到沙西米。对，哈，热炒店都可以点一大盘，可能才200多块。这是哪一个国家的人啊？我挺好奇的哦。第三名，第三名，刚刚图片题有出现。我刚刚有猜对他吗？有。OK， 好，那肯定是宫保鸡丁啊。没错。泰国炒青菜其实在第四名啊，对吧？葱爆牛肉在第九名啊，怎么会这么低？那最好吃的哎。刚刚有出现的客家小炒是第七名，五根炒是第八名。好啦好啦，那请问热炒菜苍蝇头是什么样的料理？苍蝇头啊，你有听过吗？有，是不是鱼啊？不是，所以你也没有看过苍蝇。听到那个名字，我会想点吗？苍蝇头是韭菜花切细碎，跟肉末炒在一起，然后会放入黑豆豉跟辣椒。哎，听起来蛮好吃的。可能黑豆豉看起来很像苍蝇头，所以它才叫做苍蝇。学到新东西了，好，下次可以点。那下一题，凤梨虾球中常常加入什么样的食材，让外国人觉得很奇怪？凤梨虾、美乃滋、花，不是。你有看过巧克力米吗？哎呀，对，我知道。没有人知道为什么上面要放巧克力米，但是好看啊。我就是对台湾人就是喜欢有然后加一点东西，让人家觉得很 special， 对吧？那下一题是热炒中常见的龙珠是指什么？龙珠哦，听起来怎么怪怪的？因为我知道我朋友去泰国都会去抓龙。哦，好，那我就猜猪屁股。圆圆的，炸的，炸的圆圆的，弹珠那么大，是不是鱼的眼睛？不是，它是鱿鱼或花枝的嘴啊，听起来就不可怕哦。好吧，鱿鱼嘴巴听起来不错。那下一题是，请问三杯是指哪三杯？三杯酒啊，不是，它是三个调味料，酱油、米酒、香油。酱油、米酒，对了，酱油很接近。嗯，好，还有什么油啊？麻油。对。哇，可以。台湾人很喜欢用这三个调味料。对对对对。好，那下一题是，请问炒螺肉中的螺肉是指什么？萝卜肉。螺是不是像瓜牛？对不对？其实大部分没有特别指是海螺的话，就会是瓜牛肉。啊，对，所以我猜中了。对对对。啊OK， 它其实就是非洲大瓜牛，可是不是路上吃的啊，是养殖的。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吃过瓜牛啊，真的、啊。哎、欸，它好吃吗？很 Q， 很有嚼劲。我没有办法说它好吃或难吃，它就是有嚼劲。下一题是，你知道台湾的大罐文化是什么？中文是彩罐。彩罐就是热炒店，除了吃饭之外，还会喝酒啊，喝啤酒。它是一个喝酒的方式啊。喝酒不是倒到小杯子然后直接喝吗？要狂野一点。对，狂野一点，给他搅拌一下。动作有点接近，真的吗？最后一个动作。这，对，他其实就是不使用酒杯，喝整罐。哇哦！下一题是热炒店中常常出现身穿酒类制服的女性，那请问他们是？是不是酒店小姐？不是，你确定吗？你去热炒店的时候不会看到有些女生，然后她会穿着台啤呀、啊，或者是百威，然后会啊酒醋。对，如果你是酒醋小姐，你会如何推销你的商品呢？我一定会打扮得漂漂亮亮，看到哪一桌看起来很和蔼可亲的，然后我就会说，哎 ，hello， 你们今天都还不错吗？今天吃的还都 OK 吗？还是这样好了，你买酒陪你喝。那你会找男客人还是？一定是男啊，只有男的会买单。Come on， 像摄影师这种的。我应该会尊重他们，让他们吃他们的饭。Yes. 今天表现得不错吧 ？Right， 我应该都对台湾的热炒文化其实是蛮了解的啦，只是不知道菜名是什么。那如果你空的话，有带外国朋友来，我一定第一个带他们去吃就是台式热炒，而且我一定会点最好吃的，好吗 ？Come on， 我不会点生鱼片，在热炒店点生鱼片 ？Are you sure？ 如果喜欢这样的影片，请记得下面跟我讲哦。OK， 记得订阅、按赞、留言、按爱心，拜拜。Ha ha ha!